头两天不敢给你吗？没有。头两天您还就一个儿子呢，你就噎我了。这你算跟你妈学会了。儿子，爸爸知道你心里怎么想的。天一弟弟怎么了？他还小。 爸爸是跟斗把式干什么呢？奔什么呢？都是你的，但你得奔去啊，儿子。见天跟爸爸要钱，不是说不行，但你这么大人了，每天受心朝上，你不觉得臊脏吗？这家有都是我的，我有什么可臊脏的？老话讲了，成家立业，成家立业，我这家都没了，我往哪奔去啊？ 你说这就是正理儿。爸爸知道，病棍这事儿啊，你是你甭提了，过了。快！这要真的都是我的，我还用得着跟你守信朝上吗？这要真的都是我的，我才舍不得让病棍在厂里边受累呢。